组长有想好要怎么跟法官说的吗？你想跟法官说什么吗？是先查通不放这个收的。你现在是会以认罪为主，是不是？是。好，接下来要跟法官等你走，会好不好？谢谢。这就是认罪吗？为什么照片怎么认罪？影响到我们官司啊？照怎么认罪？